制裁中国的半导体碰壁，美国只剩下嘴硬了。这几天呢，美国彭博社放出风声，说阿斯麦和台积电已经集体对美国做出了承诺，说他们有能力远程禁用已经出售给中国的光刻机。那么言下之意是什么呢？如果美国有需要，那么这些企业就能给中国的半导体产业一键断供。拜登政府再一次赢了，巩固了美国的全球影响力。这个消息乍一看是非常让人气愤的。台积电情况比较特殊，它本身不产生高端光刻机，放在彭博社的新闻里面就是个吸引眼球的工具。但是呢，阿斯麦的态度就实在有些不地道。中国守规矩的和美西方做生意，一台价格上亿的光刻机说买就买，是阿斯麦最大的客户。但是阿斯麦如今为了讨好美国，居然要威胁中国，世界上哪有这样的道理呢？但是抛开彭博社的那些煽动性言论，就会发现事情本身未必到了这么糟糕的程度。为了炮制这条阿斯麦抛弃中国、站队美国的新闻，彭博社的消息转了两手。首先是美国对荷兰政府施压，要求阿斯麦在台海安全局势恶化的时候采取行动。然后呢，荷兰政府派人去询问阿斯麦，说你们能不能远程控制光刻机？阿斯麦说可以，因为精密设备需要定期维修，所以数据中心有权锁机。那么总结下来就是阿斯麦能锁机，这是真的，但是承诺了为美国的利益锁机来针对中国，这一点是真没有的。而且锁机这件事情看着吓人，其实也就是彭博社拿来骗骗不懂行的人。精密仪器理论上确实都是远程锁机的，这算是一些垄断公司保障自己利益的手段。举个大家比较常见的例子，我们电脑上有时会装一些美国的软件，比如 Photoshop 之类的，这些东西呢在安装之后会找你要一个正版的激活码，如果不激活呢就只能试用，到期就得付钱解锁。这其实就是锁机的一种表现形式。用这类软件举例子，大家想必也就理解这种锁机的对策了。只要机器和安装软件在自己手里搞个破解版，其实并没有那么困难。如果远程锁机真的那么有用，美国为什么不一开始就让阿斯麦远程锁了中国的机器，而是要想法设法给中国设置限购门槛呢？就是因为这些东西听着吓人，实际上能够造成的影响远远没有那么大。而且呢，如果捋一捋时间线，就会发现锁机这类消息上个月美国就已经炒作过一次了。只不过当时媒体锁机说的是美国希望阿斯麦停止对中国光刻机的售后服务，这个售后服务其中很重要的一环就类似于上面提到的更新激活码。今年3月美国就吹风说要再次对日本、荷兰两国施压，加码制裁中国的半导体产业。但如今3个月过去了，能拿得出来当成果吹的来来回回只有锁机这一项。拜登一个新闻翻来翻去的炒作，其实恰恰证明在高端半导体领域卡中国脖子这件事情上，美国是真的没有办法再取得什么新的进展。拜登现在要大选，宣传自己赢了又赢了，是刚需，我们千万不能被他带了节奏，陷入没必要的焦虑当中。高端半导体产业肯定是要发展的，但是中国现在的处境远没有美国媒体渲染的那么恶劣。美国想要塑造出一种中国被孤立无援的氛围，这是纯粹的颠倒黑白。现在很明显是无理取闹的美国正在被盟友集体嫌弃。好了，今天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关注加评论，下期再见。